幻象战机升空起飞，执行战备任务。服役超过20年的幻象2000一直以来都没升级，受旗将在2027年届满。原本传出在讨论要汰换，但现在军方决定将继续服役，再战10年没问题。它有飞行功能，但是它没有作战功能，妥善率太低了，而且费用很高。你不断的翻修，它的可靠度大幅降低。退将表达忧心，而空军内部认为，虽然短期内幻象升级几率不大，但幻象2000属于高空拦截机，跟 F-16V 战机功能互补，只要做好维修保养就能继续飞。不过使用幻象机的国家越来越少，空军也面临消失性伤员的难题。防空作战需求它并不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那么在目前的状况之下，我们也可以有效的应对。军方挂保证战力没问题，但中国威胁日渐强大，民众在战时也要想办法自保。国防部去年推出全民国防应变手册 IP 不切实际，今年再推新版，要教导民众怎么避难，还有如何识别敌军。我们是在平时的时候，就现在这个时机我们来做公布，目的就是让各位有时间来做准备。共军可能都会采取这个穿着这个作战服装来做，来我们这边，来到我们的岛湾这边来做这个相关的活动，所以我们单纯就是按照国军的迷彩服跟共军的作战服装来给国人这边做一个识别。全民国防手册未来还会提供其他语言版本，面对台海紧张局势有备无患。欢迎新闻林博涵、李鼎强台北采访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